忘记说我还有点糊涂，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气让我很舒服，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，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，青草香香落地，喝着露水泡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，吹口哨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放得开亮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寻找童年回忆。唉，看书计划又被那两头熊给破坏了。看不到树，这个月又要被李老板扣工资了。我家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乱了？是该收拾收拾了。好，开始打扫。差点忘了这个。大功告成，接下来把不要的东西给扔了。好累呀！你这个箱子怎么看上去这么眼熟啊？算了，都这么破了，肯定没用。收拾完垃圾，继续打扫房间。啥味儿呀？咦，原来是只臭鞋子。真是太难闻了。这是啥？来看看哈。这些都是玩具。俺找熊大一起玩去。熊大，俺找到好玩的啦。哇，好漂亮呀。熊二，俺可比你远呢。这把不算，俺们再比一次。嘿，嘿，闪！嘿，真好玩。奇奇国王，这个可有意思了，一起玩吧。本王可是见过世面的，一个铁青蛙有什么好玩的？要说好玩，还得是那个。小气。收拾干净了。感觉真好。这会谁打电话来啊？谁呀？光头强，我一天不催你看书，你就不干活是吧？没有没有，李老板，我这就去看书。最好把这个月的任务完成，不然的话，就等着喝西北风吧。是是是，我立刻就去。
催催催，工钱这么低还老欠着，还好意思每天催我干活。哎，算了，过完这个月又没有伙食费了。下面是广告时间。高价回收童年旧玩具，有意者请联系陈先生，电话85856。高价童年旧玩具，旧玩具，哎，这玩具我不是有一大堆的吗？这下强哥有钱了。哎呀，我的旧玩具放哪来着？哎，对，放那儿。我记得明明放在这箱子里了，奇怪，去哪儿了？哎呀，好累呀。这个箱子怎么看上去这么眼熟啊？哎，算了，都那么破了，肯定没用。哎呀，不好！奇怪，去哪了呢？我记得是丢在这一块的。还要比吗？好，好，俺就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哎，你不是光头强吗？不，光头强又来砍树了。光头强可真会挑时候，俺们玩得正开心呢。走走走，咱们先去阻止光头强。这下好了，毛毛别玩青蛙了，跟着本王一起去看好戏。小心翼翼的，肯定是在寻找目标，必须得赶紧阻止他砍树。在哪儿啊？谁？熊大熊二，又是你们？光头强，只要有俺们森林守护者在，你就别想砍树。他们手上的弹弓是？你们手头上的弹弓都是我的。啥？你说弹弓是你的？你有什么证据啊？就是。什么证据？这有什么证据？要证据也是我射弹弓的技术比你们好。好，要不然俺们来比一比。好啊，怎么比？看谁能打中红心最多次，谁就赢。我赢了，弹弓就还我。你输了，这弹弓就归俺们了。你还要保证以后绝不砍树了。好，让你们先来。那先来。嘿。这么大的目标都射不中。嘿嘿。熊二，到你了。好嘞，俺也来个一连几发。看你们这种水准，就是让你们一连几发都中不了红心的。红心，红心，红心！这不算，这不算，重来。公平点，一次性都发了这么多发了，怎么可以重来呢？该我了。看我的，回！哦耶！想当年我还是射弹弓的冠军呢，怎么样，服不服啊？你们也太不够意思了，玩也不叫上本王一起。熊大，把弹弓给本王，本王来和他比。光头强，咱们再来一局。什么？愿赌服输？你们不懂吗？快把弹弓还给我！你们居然无视本王，就让你们看看本王的实力。毛毛，是。熊大熊二让开。好了，快把另一个弹弓还给我。本王回来了，看本王的秘密武器。熊大熊二让开。我的箱子，只要买了这堆旧玩具，我的生活费就有了。光头强，我来和你比弹珠吧。这弹珠，到我了，轮到我了。我赢了，这些弹珠都是我的了。对了，这不是我小时候赢回来的吗？赢来了。
是的，你们手上的弹弓还是我爷爷亲手给我做的呢。而且我记得箱子里面还有铁皮青蛙和不倒翁，那些还是我爸给我买的生日礼物呢。这么说，这些玩具都是你的咯？那你干嘛把它们丢到森林里呀？我在打扫卫生的时候，不小心把它们当成垃圾扔了。这些都是我美好童年的回忆呀，你们就还给我吧。要不俺们还给他吧，熊大。好吧。看本王干什么？这些东西本王可不稀罕。都还给他吧。下次你要是再乱丢东西，俺们可就不还你了哈。一定一定。下面是广告时间。高价回收童年旧玩具，有意者请联系陈先生，电话85866。虽然是旧东西，可对我，我还是好好珍藏着吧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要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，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。